干啥呀？我妈不让我跟你玩。怎么？这傻哥。对这个世界，如果你用我的表演跌倒了，就不该继续往前走。为什么人要这么的脆弱堕落？修狗，修狗，修狗，修狗。为生命在努力勇敢的走下去，我们是不是该知足？自己修狗，就算没有拥有，修狗。小时候的梦我知道，小时候的梦我知道，不要哭，让萤火虫带着你逃跑，想见那个要永远的依靠，回家吧，回到最初的美好，回到最初的那美好。就像我说的，追不到的梦想我根本不就得了，为自己的脸上幸运上升，身旁还涂上喜欢的颜色。下一个吧，把这梦叫我是目的，让自己快乐快乐，这才叫做意义。童年的纸飞机现在终于飞回我手里。关注14亿烦恼都回避。